中国陕西秦岭楼观台。大熊猫国家公园内的秦岭大熊猫研究中心坐落于此。2020年8月17日12时56分，一只雌性大熊猫幼崽在这里出生，名叫勇勇。勇勇的母亲是秦岭大熊猫研究中心第一只人工繁育成功的大熊猫楼生，今年17岁。楼生已经成功繁育4胎6个熊猫宝宝，是一位出色的大熊猫妈妈。勇勇的出生使得这里的现存蓝大熊猫增至23只。它现在还小，我们就给它喂的是奶粉，就是婴儿奶粉和那个猫狗奶粉就混合在一块儿，然后就现在就慢慢大了，我们就开始给它加一点点竹子，让它们就练习着吃嘛。这些可爱的大熊猫每年需食用竹子40多万公斤。为了满足供应，人们通过各种方式扩大竹林面积。楼观台国有生态实验林场竹子基地的成立就是举措之一，共栽植田竹和箬竹20807兜，竹子存活率达85%。又一片大熊猫的乐园正在渐渐形成，秦岭又将多一片美丽的苍翠竹林。